你知道吗？这是一款文字转语音在线配音的工具。这款工具非常的强大，支持320多个 AI 主播，配音的风格非常的丰富，喜怒哀乐都可以一键的切换，听起来非常的自然。我们先来试听一段文本转配音后的效果。推开窗时，晨雾还没来得及褪去，它像一层柔软的纱。相关的软件已经给大家打包好，放入网盘，复制网盘里的链接，在浏览器打开即可以使用。整体软件不需要登录，我们只需要在文本框中粘贴上我们需要配音的文案，选择我们需要配音的角色，同时还可以调整我们的速度、音调以及配音的音量。点击开始文本合成语音，等待生成完成以后，可以在线试听。忽然就想起小时候也是这样的早晨，外婆牵着我的手。同时还可以直接下载到我们本地使用。配音文案最多单次5000字为上限，也足够能满足我们日常的配音需求，手机、电脑端均可以使用。如果你也经常做配音、解说、视频赛道，一定要收藏这个工具。相关的 AI 工具就给大家演示到这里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个视频，请一定记得点赞、关注、收藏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期再见。